不过那个4300万买商办的这个账目，是不是你这边也有一些证据可以拿出来？可以，我想我已经刚刚已经特别除了我自己的金流之外，我已经把那个商办的那个付款的证明，我都已经每一个都已经，柯文哲商办，对对对，对，那这个因为那个签约啊，那个什么到那个用印跟交屋，他们有三个不同的付款的阶段。那他们有一个履约台新的履约保证金专户，我都是他们时间到的时候通知我，我会把该有的价款，他们分成三次付款，每一次该有的价款我把它付到这个履约保证金的专户。对，那这4300万这个刚刚已经节目把它列出来，都是从柯文哲主席自己的那个私有的那个账户里面弄出去的，那这个是全部的一个证明。那当然还有一些中介的一个服务费，因为这个房子是经过某一家大中介带去看的，跟那个什么样的什么老板的什么没有任何的一个关系。我不晓得这个消息是从哪里来的，但是就是我只是一个找中介，然后签约的时候才看到一对70到75岁的兄弟，他们联合持有了40几年，那因为老了也想要分家卖掉，就这样。这个中介是您自己去找的？就是因为在住家旁边的一个开一个中介，就在家里对面的。嗯，对。所以，并且他4300万的，就是是用当时那个总统大选那一次的结余款去。对，因为那时候民众党是有他们说他们有时候规定是个人得到1/3，对，然后那时候就是当时候的应该是叫会计来出纳，就说那因为他一直急着要把这个事情完成，就一直跟主席讲说赶快提供你的账户，我要赶快把这个事情就把它交办完成，因为既然是党的一个规定。那后来现在也觉得说就是在这个台播有很多的一些基金会啊跟那个协会，那如果有了办公室之后也可以把它转移到那个地方去，也不用在这个党部。他那时候给我讲的是这个样子。对，所以中介是谁找的？是你？是我找，就是在家里的对面正好开一个路边有一个中介公司，我就走进去了。什么时候去找的？大概3-4月吧。那时候是因为我本身也是忧郁症又在发作的，那常常需要一些活动，所以就正好有一些机会，就是帮，我觉得是帮他先生，就是说看个让他可以办公的一个地方，可以让民众党有一个办公室可以使用。那可不可以帮我们还原一下，就是当时到底主席是怎么样开始跟您商讨去买这个商办的事情？因为坦白说，因为商办的大小其实不算大，那后来很多的报道或是外界又把它刻意跟您的小朋友的一些资讯公司联想在一起，所以就会有人去可能揣测或误解也好，认为说是要给我们客家人自己用的。那这个部分你们帮我们还原澄清，说到底他这个部分当时主席怎么跟你沟通这个商办未来的用途？他就说他可以当作办公室，他说有一个众望基金会还是什么城乡什么协会啊，怎么样，新故乡协会，他就说他希望这两个能够搬去跟他一起办公，因为这两个设在党部也是有一点奇怪，他只是这样，就是要把智库跟基金会搬过去。对，就把它搬过去，就是这样。所以他选择一个立法院，然后早期也是因为人家说他寄生立法院，所以他讲说如果在立法院附近，那个立委可以来这边开会，也是蛮方便的。这样子是。一直想问一下，就是佩姐说，我想问一下，就是关于商办这件事，因为外界有点质疑说，为什么要用主席他的个人名义来买？那如果说是要以为党所用的话，那是不是应该可以放在以党的名义去购买，或是放在基金会等等之类的地方？对，或许他可能第一次遇到这种情况，没有
而且我也不太知道，他那时候给我讲说，就是买个商办，那我就去买，也没有想到说应该就是避免疑虑，应该是用那个党的那个名字去买。不过那时候党的规定就是说，补助款是要给三分之二要给个人，他已经进到账户了。那时候真的是也是思虑不周，这个也是要对党也是很抱歉的事情。对对对，那我现在也是有开始委托律师去处理这个商办的一些后续处理的一个事宜，他们会找出一个最适合处理的方法来处理这个商办这样子。那大概处理的方向是？目前可能我还没有积极的跟他们联络，但是会尽快，因为最近的事情是太多了。我最近试了一个东西，真的很有用啊，所以要分享给大家，那就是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吃了两三天，真的有明显的感觉，最主要就是睡眠的品质变好喽。那你知道这个睡得好呢，整个人工作就可以更加的专注，当然情绪也就变得更好了。因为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我才认识了这个克菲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益生菌所组合而成的，不但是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的正常运作，而且呢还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非常的强大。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把它叫做神仙的礼物。而您知道吗？有上千篇国际研究证实，克菲尔益生菌不仅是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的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总的平衡，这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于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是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们，选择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轻轻松松，没有负担。每日克菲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请上快点购为健康下单，也记得输入推荐码，有额外的折扣哦。